今天，网络如同空气一般，人们离不开，它无处不在。好，我已经进入会议了。就像我们一直在你的身边，有时候天气说变就变，您有一个新订单，生活中也难免有些意想不到。啊，手机不见了。我这已经预约补办挂失了，现在去营业厅立即补办。没事的，办法总比问题多。经理你好，请问需要您办什么业务呢？我们需要补办一张卡。嗯，对不起。岳女士，这是您补办的卡。谢谢。即便是在陌生的城市，也有令人倍感温暖的瞬间。了吗？工作再辛苦，为了家人，一切都值得。老总，你上次跟我说你有两次，我想打个龙。勤俭是一种习惯，能省就省，过好小日子。美国是真划算，老总。拿手回来。那些平淡生活里的习以为常，都有我们默默守护在你身边。妈，我下午给你办好宽带了。明天老家那边的工程师呢，会联系您上门安装。我知道。好。记住感动瞬间，让美好永远相伴。爱是连接，爱是陪伴。